桃花林，灵魂的疗愈之地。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桃花林，灵魂的疗愈之地与高我的重逢之处。我是宇宙的信息传递者 Sophia。今天呢，我们的题目呢就是年底前的好消息以及突破，你准备好了吗？好的，我们直接从第一张牌开始解读。OK。好的，这张牌呢的出现就非常的真实，非常的赤裸。你最近是否有一种感觉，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心里面好像总是闷闷的？如果也没有什么大事的发生，可是呢，那个情绪就好像积水一样累积了起来。你会可能感受到为什么别人都在往前走，为什么别人都在进步，看似大家都在变得更好，而你却好像卡在原地。你为什么你在努力了，你在撑住了，可是结果却没有显现，或者是没有达到你想要的那一种理想的feedback 呢？又或者你压根其实你也不是难过，就是有一种不吵不闹不哭不喊，可是内心就有一种我撑了很久，我还能再等吗？这真的会变好吗？所以你们的现在的需要去印证的状况就是说，你不是不知道下一步该怎么走，而是你好像看不到一个值得让你往前继续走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理由，就好像可能你也已经开始走了，可是你却没有去达到你想要的那一种结果，或者是说一开始的那种 feedback 就是出乎了你的预料当中的不那么的理想。所以这个并不是灵性能量的问题哦，其实这个是人类经验的本质。当我们太久没有被看见，当我们太久没有被肯定的时候，当我们太久靠自己扛的时候，你的信心呢会被磨低的。而你们现在就好像这样子的情况，其实你的灵魂在脱一层旧的皮，就好像蛇皮它要蜕皮了，然后你们就是离开那一种过去容易自责、容易内耗、容易怀疑自己的那个版本。那么大家就看看这张牌，刚才我所说的是否有对应到大家。好，我们接下来就看看其他的牌卡给到你们的讯息是什么。OK， 很好。这一张牌呢是动物，是释放你原始的野性本能。然后这一张呢就是车的 car， 回到人生的驾驶座。那么这两张牌卡结合在一起呢，它其实要传递的信息非常的强烈。看 Animus 拥抱你野性的一面，就是在说这你过去以往你长期是很压抑着真实的自己的，你习惯懂事，你习惯乖，你习惯合作，你习惯去顾及别人的感受，你习惯让别人舒服，可是你忘了去问自己，那么我开始舒服吗？所以在这个年底之前，在春节之前，有没有在这个转运，我们去另外一个运势，就是2026年，你或者是看到这个影片的那一年的开始，你就会发现说，你可能就会对自己，我已经不想再去对谁委曲求全，或者是说你开始不想再对谁委屈迎合，你开始意识到你真正想要的是什么，
你开始能够说不，你开始不愿意被所谓的命运给控制，然后你开始渴望自由。然后就是在想，我不想要这样子的生活了，我不想再压抑自己了，我不想再装作无视了。OK， 所以这一系列的连锁反应，你们都不要觉得你是不是任性了，或者是说你是不是情绪化了。可是这个是反而宇宙要提醒大家的，这个是与你们灵魂开始要醒来的声音。当你越是能够做你自己，当你越是能够去展现你自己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你正在走回你自己人生的正确的位置，你的人生应该由你自己来驾驶，而不是别人给你路线。就是过去你会认为说，我去适应环境就好，我可以忍，大家和和睦睦就好。可是现在你反而慢慢的在这个年底之前，在这个春节之前，你会变成就是说，我的人生不应该只是在反映别人，我有权利决定我要去哪里，然后我有选择权。那么当我在顾及别人的感受的时候，是否别人也在一样的来顾及我的感受呢？就是没有在单一的付出，你会开始去知道，就是说，你未来的好运并不是降临在一个被动的人身上，而是降临在一个愿意承担方向的人的身上，那个就是你自己。所以在你的人生从现在开始，宇宙要告诉你的就是你可以亲自去转向你自己的方向盘。当你越是能够展现自己，去做你自己的时候，你的人生就是完全由你自己来掌控的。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一看。哇哦，非常的好，太棒了，各位朋友们。好，我们再看看最后一张牌。好，我们先从左手边当中的这一张牌来开始去看Existing Expectation。 OK， 我向卓越展翅高飞。所以年底之前你们会发生的这个命运转折的事件呢，它并不是一个小改动，而是怎么样说，就是别人突然间看到你的价值，你可能收到的是一个机会，一个认可，一个合作，一个邀请，或者是一个突破性的肯定。我们总结一点来说，就是轮到你被看见的时刻了，你会体验到一种说，原来我不是普通的，或者是说，原来我真的很有能力，原来我值得更多。所以这一张牌也是在宣告着，就是告诉你们，你过去那些没有被看见的努力将开始得到回响，而这一些的转变跟反转，你的好运 OK 并不是靠所谓的运气，其实就是你内在的力量开始解封了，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你开始去释放了你自己真正的能力。当你不再去迎合别人，当你在跟随自己的内心去做你最真实的自己的时候，你就会去迎来别人的掌声。你以前也许看自己很普通，但宇宙其实一直知道的就是你是要做出非凡成果的人。只要你们能够在突然间有一个顿悟啊，我好像突然明白了一些什么，是一个心念的翻盘，然后却可以去改变你人生的方向。你会开始发现原来你以为你只能做到88%的，但其实你可以做到120%。然后你原本以为这个就是你的极限了，但其实你一直以往可能过去你被旧有的这些恐惧给限制了。所以这张牌卡的信息就非常明显，你会超越自己的期望，你会发现原来你自己比你自己想象中的更加的坚强，更加的聪明，更加的有创造力，更加的有能力。我们更加的可以说，就是你更加发现说自己值得更大的舞台。所以当你接收到这一份礼物的时候，这一步发生的时候，你会回头看你之前的这个忧伤跟困惑，你会发现其实是你前进的这些燃料然后接下来的这一张牌呢，它就是在讲走着一条沙漠的
路嘛，对不对？荒漠的路，然后前面它是没有一个标证，然后可能它也没有一个很明确的指引，然后也没有一个保证，所以你在走过去的这条路的时候，你会怀疑说，诶，我是不是走错了？我是不是太傻了？或者是说我这样的坚持到底真的有意义吗？可是你们现在已经是来到了一个，就是走出这个关卡，已经到达了这个门口的时候了。所以这一段时间当中，你会发现，哎，你的关系会被筛选，然后你的价值观会被净化，你的优先顺序呢也会被重新排列。你会慢慢从我应该成为什么样的人，回到说我真正想要去成为怎样的人。就是在这个所有的经历直到现在，在年底之前，你们获得很大的一个礼物，就是你终于开始有了一个比较明确性的目标，就是或者是说人生，或者是说你大概的能够去知道了我要的是什么，然后你是有一个非常明确的方向感，然后带领你去走了。所以你现在可能你也有搞不清楚的时候，OK， 可能在年底之前 ，OK， 你们得到的消息也不是全然的清楚，可是至少就是说，你们有了一个非常明确的目标，就是虽然这个目标的细节 details 它还没有出来，可是宇宙要告诉你的就是你继续向前走，因为有的时候啊，上帝会点亮我们前面3步，可是走着走着，他不会让你看到后面的那几步，并不是因为他要去为难我们，而是如果给你一次过看到全部，你就可能不要去走了。所以你们现在需要去做的东西就是稳住自己，回到当下，相信这个过程，然后你要允许所有的未知，然后就继续向前 keep going on。然后这一张牌卡呢，就会非常的恭喜大家，所以年底前你收到的礼物，一个很大很大很大的礼物，这张牌是占据着非常的关键，就是它会揭露你与金钱之间的关系，会在这个年底之前出现的一个巨大的突破。你过去可能会害怕拒绝别人，害怕别人说你贪，害怕自己不够资格，或者是害怕自己的价值感，又或者是说你对于价值的恐惧，或者是说你对于拥有的恐惧，你对于收获的恐惧，你对于展现自我力量的这些恐惧，很多时候并不是因为我们没有能力去获得丰盛，而是我们的潜意识当中觉得我们自己不配，我赚得更多会不会不安全啊？然后别人会不会因此而嫉妒我呀？然后我拥有的太多的时候，会不会我也失去了一些什么？所以当你们就是在这个年底之前吧，我能够去看得到的，你就会开始转变为，就是说我是值得丰盛的，我是值得拥有更多的，我的能力是可以创造所有我想要的一切的，我不需要靠省，不需要靠节约来生存，财富是你人生的一部分。所以在年底之前，我能够去看到大家的，就是能够有，因为你在金钱观的这个方面就是有所突破了嘛，你就是已经不会再用旧有的思维去来看待自己的时候，就像我们刚才所说的 OK， 当你的这个信念稍微有一点点转变的时候，你的人生就会发生了巨大的这种翻越 OK， 所以你们可能就是有人会愿意给你一个更高的价格，当别人在给予你一个更高的价格的时候，你会警惕自己，是说我值得拥有。有新的工作机会来找到你的时候，你也会告诉你自己说，对，这个就是因为我的能力而吸引来的。然后你开始有能力去谈价格，对不起，你给的这个价格，我的能力，我的范围里面我是做不到给你的。如果你想要这样的条件的话，你想要这样子的 proposal， 或者是说你想要这样子的规划的话，你只能怎么样跟怎么样，就是你会突然间意识得到，就是说你很值得，这个很重要。当我们觉得我们不值得的时候，你就会开始去拒绝，你会对于别人想要给你的时候，你会有所忧郁。所以真正的礼物并不是实际上的钱我看到的这边，而是你们真正的转变，就是你开始允许自己变得丰盛，你开始
意识到你自己是值得这个世界上所有的美好。那么最后一张牌呢，就是这个我觉得个人非常非常非常的棒，你们会在开始表达真实的自己，说出自己的声音，用你们自己的语言去影响别人。因为这边就是我们的喉轮嘛 ，OK， 我们的这个喉轮就是代表着说，过去你压抑着，你不敢去说你自己，然后你怕被误解，然后你会宁愿做低调一点的那个，也不愿意去说出表达最真实的那个自己，所以你会开始说出你的想法，传递你的观点，然后分享你的经验，站在舞台的前面，然后你会开始就是不会再说我忍耐一下，因为我不想引起冲突。可是你会发现是说该说的时候就要说，这样子的话，你就会很明确的告诉别人，这个是我的想法，这个是我的界限，这个就是我的观点，这个就是我的意愿跟我的选择。你会拥有一个令人尊重的声音，并不是因为你有多么的大声，或者是说怎么样，是因为你的真诚。当你真诚的去说出你自己的时候，当你开始去表达你的梦想、你的需求、你的直觉、你的意见、你的灵感的时候，整个世界呢都会听见你，而且你的这些举动呢，甚至会去影响别人，甚至是启发别人。所以这些改变它并不是偶然的，你的人生的角色会从一个默默存在的人变成一个可以发声发光发出影响力的人。然后你会惊讶的去发现说，你不仅能说，原来我也可以表达的这么的好，而且你说的话是会被聆听，会被尊重。所以这个呢是你从未过体验的一个未来版本。所以呢，会非常恭喜的大家，在年底之前呢，你们的人生方向开始由你自己来掌控，而不是被动。然后你的价值会被看见，你的影响会被放大。你们已经走在正确的路上了，所以你们只需要坚持，不要再退回旧有的模式。你允许自己拥有丰盛和金钱，建立了一个非常新的健康的友好关系。那么从现在开始，从年底明年开始，你们就可以用你们自己的声音去改变你们的世界。OK， 如果这些讯息呢跟你产生共鸣，请留言告诉我你最有感觉的那一句话，或者是你现在经历在哪一个阶段。你也可以把这个影片分享给需要力量的人，因为我们从来都不是一个人走过这些路的。感谢你听到这里，愿你接住属于你的好运，愿你成为自己人生的驾驶者，愿宇宙的祝福以你的承受最大的容量向你展开。我们下一个影片见，拜拜 ，Namaste。桃花林，你与高我的重逢之处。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桃花林，灵魂的疗愈之地与高我的重逢之处。我是宇宙的信息传递者 Sophia。好的，我们选择到第2组牌卡的家人们，邀请大家一起放松呼吸。我们现在正式的进入属于你的信息。好，第1张牌卡，让我们来看看。OK， 比较。OK， 这一张是非常真实而且非常人性的一张牌哦。这张牌是需要大家去对应说现在有没有印证到你现在的状况。如果有的话，接下去的讯息呢，它的那个精准率就会相对的比较高。 OK， 你可能最近有没有发觉说很不自觉性的去在看别人，对照别人，比较别人的人生呢？比如说为什么我的同学跟我们一个 best 他好像比我更成功呢？为什么他好像现在都已经结婚生子啊，看起来就是凡事都很好了呢？甚至有的时候你并不是有意的要去比较，可是心里面却默默的浮出一种声音，为什么我好像不够好？为什么我哪里好像做的不够多？还是我不足够优秀？那么其实在这一边就可以非常的去印证得到，就是说相对这一组的朋友们，你们比较根深的一个问题啊，就是对自己很没有自信。当人没有自信的时候呢，你就会比较容易的去看向别人。如果人足够自信跟强大的时候，他就以他自己来做榜样了，他根本没有时间去
去考虑别人，甚至没有时间去看别人。OK， 所以比较带来的结果对于你们而言来说，就是你会忽略掉自己的独特性，你会忽略掉自己在经历当中的一些成长，你正在走的路径以及你自己的每一个个人的节奏是不一样的。所以这张牌卡是要告诉大家，人生不是竞争，也不是复制，苹果不会因为松树更高而觉得自己失败。OK， 雏菊也不会因为玫瑰更加妖艳更加艳丽去否定自己的美。你不是他们，他们也不是你，你们根本不是走在同一张地图上的。所以你们真正的课题呢，并不是跑得快，而是你是否有能够去看见自己的独特价值呢？所以如果你也有意无意的去一直看着别人的人生，认为他人很成功的话，那么宇宙其实是要告诉你，你一点都不差，你只是走在不一样的道路。而现在呢，你可能需要去学习的就是不再把别人的速度当成你失败的证明，而是把自己的节奏当作是生命的一种尊重，好吗？那么接下来我们看看一下年底之前大家有怎么样的好运呢？宇宙要给予到你们的礼物是什么？好的，这一张牌卡 X 就是找回你灵魂的一部分。All right， 然后这一张牌卡呢，就是深层的内在智慧正在慢慢的从你的内在觉醒起来。这两件事情很关键。这一张牌卡很直译的翻译啊，其实就是说你和自己失落的灵魂碎片去团聚，这个就非常对应着我们的萨满的灵魂复原一样，就是我们在萨满当中就是要去找回我们的灵魂碎片嘛，就是回到去你当初受伤的那个地方，为什么他把它遗漏在那边了？为什么那个灵魂会不停的在那一个重复性的事件当中去重复，然后脱离了圆满的那个自己哦。所以恭喜大家呢，就是你一定是能够在年底之前去找到某一个遗失自己的片段，遗失着自己的某一个灵魂碎片，因为你可能在某一个阶段啊，你原本直觉是很敏锐的，可是你后来怎么就开始怀疑你自己啦？它只是说你原本是很有创造力的，可是你就会开始走安全路线，你本来很感性就开始装作很理性，你本来很有表达欲却开始沉默，那个是因为什么呢？所以在这边你们就要去开始去思考一下，这个灵魂碎片是要在宇宙在推你要去把这个灵魂碎片给拿起来拿回来，因为你们遗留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天赋，或者是说天性，是属于本来是你自己的东西被丢失了。所以在年底之前呢，非常恭喜的大家，就是你会突然间的发现我重新的想要去写东西了，或者是说我重新找回某一个表达方式了，或者是说我重新想要展现出自己的某一个天赋了，又或者是说你重新想回复某一个真实的自己了，会开始恢复一些特性，真实、灵感、直觉、天赋、热情、独特性。简单一点来讲说，就是其实是去回到一个更加成熟、更加圆满、跟更加诚实的自己，是一个重新又在认回自己的一个过程当中。然后这两张牌卡它是非常的有关联性的，是什么呢？当你去看到自己的灵魂碎片，去找回到自己灵魂碎片的那一刻啊，你就会去看见跟找到自己内在的这个内在智慧哦。OK， 这个是会突然间的去知道答案是什么，并不是别人告诉你。也不是书上写的，也不是占卜解释出来的，也不是逻辑推算出来的，更加深层一点的说法，就是从深处升起的一个明白，就是可能某一个早上你突然间醒来，然后你心里面有了一个结论，我知道我接下来要去做什么了。
OK，这个有可能就是我刚才所说的，别人说的某一些东西，或者是说你在书上看到的一些段文，然后或者是说占卜的影片当中老师所说的某一句话，等等等等，加了起来，然后在某一天睡梦之中，你的高我将这些东西全部串在一起了。然后呢，其实这个呢，就是一个灵魂高我真我要给到你们的答案。它并不是来自于头脑，也不是来自于别人，不是来自于比较，更加不是来自于一个恐惧。那是一个深层直觉的醒来，就是我们所说的 higher self， 我们的真我、高我，等等的这种名称哦，就是你会开始更加的去信任你的感觉，你会更加的确信这个方向不对，或者是说这个决定我应该做，甚至是说我这个人所说的话我不能够再去认同了，你会感觉到自己更加的稳固，更加的清晰，然后更加的不会被动摇，然后你也会开始的去真正的去聆听自己吧，然后聆听自己的内在，你真正的感觉是什么，然后你会发现其实你一直都有这种能力，只是在过往以前你不小心丢掉了，因为某一些经历你把它丢失了，然后你不敢再次的去相信它，可是这一次 OK， 你们就会因为这两件事情穿梭在一起，然后去找到一个属于你自己的道路，好不好？好，接下来我们看一看还有什么讯息哦，应该是开这两张显得没有关系，就是我们会先说这两张，然后再来说旁边的这两张哈。OK， 接下来呢就是 stepping into power， OK，do the work。哇哦，这两张牌其实它有非常强大的连接性耶，其实是一个行动的指引，就是过去啊，你可能会忧郁啊、压抑自己啊，然后去先看别人怎么做，然后再来决定说自己要怎么做。可是现在你们在这个年底之前的一个大转变，就是说你会自己开始站出来，你会自己去证明给别人看，然后你不会再让自己矮人一等，你也不会让别人去定义你，你也不会去参照别人的意见了，你不会再去怀疑自己的价值了，然后你是会有一种打从内心内在的一股力量吧，推你起来，然后你会发现你自己比你自己认为的更加有能力，更加有资源，更加有韧性，更加有智慧。所以你们的丰盛，所以你们的礼物是来自于，就是说，当你真正开始动手，当你开始真正去实行、执行、投入，然后并且去实践它的时候，你就会在年底之前，你会发现你自己拥有了很多的这个执行力。你以前想做的，你就会以前会忧郁很久，你以前会忧郁的，可是现在你就会开始想要去做，然后并且是下定决心，马上立刻去做，而这些回报也会来得很快的哦，因为宇宙已经一直准备好了，它只是在等待你行动，所以一旦你开始行动了，能量就会往你这一边去流动，所以这些礼物啊，并不是说天上掉下来的，而这个礼物更多的是要告诉你，就是说，其实当你在动的时候，宇宙的这个能量也会跟着你一起动。所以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循环来的 OK， 那么最后这边两张牌啊，29的这个 The World 世界牌，然后37号的我们的太阳神经虫吗？对，太阳神经虫对吧？这个啊，就是你们要去进入的周期，就是扩展你的整个人生，打开你的整个人生格局的，就是你会开启，比如说国际啊、远距离啊、跨界的可能性的。然后你会接触到更大的舞台，更广的资源，你的影响力会从一个比较小的圈子扩散到一个更大的范围。就是以前可能你做的生意就只是限局在你自己所居住的那个市区当中，可是在年尾的时候，你会有这些贵人啊，这些我们讲说的你动起来，就好比现在可能是网际网络的一些平台这样子，然后你放上去，
然后你慢慢的你就会发现说，来自于不一样州区，来自于不一样国家的朋友也会去问你相关的问题，然后当你有一个开始的时候，就会有别人去介绍，然后它的能量场就是这样子来的。所以具体的表现就会展现到，就是说你可能会接触到海外的资源，你会和不同文化的人合作，然后你的客群会扩大，你的名声会扩大，你的人脉会打开，然后你的能见度也会大幅的提升，你的工作跟事业呢是完完全全的进入到一个新的格局的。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新的曝光机会，新的合作，新的国家，新的舞台，新的社交圈等等，你会从一个很局限的小空间发展到一个更大的世界。然后再来呢，这一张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太阳神经丛的这个牌卡其实你就会发觉到说，你就会更加的有存在感。其实人的自我认同都是因为被需要。当你觉得你做的这件事情的时候是有在被需要的，然后你做的这件事情的时候是有更加的存在感的，你更能够去表达自己，或者是说更能坚持自己的立场，更能表现自己真正的魅力的时候，你就会开始去吸引到跟你灵魂同共鸣的人、机会跟环境。那个时候你就会发现，你不是追着世界跑，而是世界向你在靠拢这样子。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棒的结局，就是我觉得你们明年就会进入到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回流 OK， 所以会把自己扩展出去，有没有？好不好？非常恭喜选择到这一组的朋友，有没有？帮大家去做一些结论的，就是说你会重新认回你失去的这些灵魂碎片 OK， 然后你因为找回了自己的这个灵魂碎片，然后你就能够去听见自己来自于内在的智慧答案。所以如果有需要去找回自己的灵魂碎片的朋友，也记得用这个方式来找到我，好吗？然后你会开始接受自己的真正的力量，然后你的行动 OK， 你的行动，因为可能你失去的那个片段，你失去的那个灵魂碎片，就是说你害怕再次的去执行做一些东西。可是当你拾回你的灵魂碎片，你不再会有拖延症了，就是你想的你都会去实现的时候，而这个丰盛呢，它就会随之而来。你的行动力会创造丰盛，然后不再是等待丰盛。那么明年你的人生格局会扩大，你的能量呢会向到海外世界更大的一个舞台去扩展你们的这个人脉，有没有？就会你不是去成为别人成功的样子了，你不再去做比较了，而是你会去成为了你自己想要去成为的这个样子了。所以如果听到这一边，你愿意向未来的自己更迈进一步，请在自己心里对自己默默的说，我允许自己展现真实真正的力量。因为当你这样子说的时候宇宙就会开始回应你的意愿。感谢你来到这里，感谢你带着力量跟真实前行。如果你听到这里心中有一种震动，那是因为这些讯息不是在对你说话，而是对你的灵魂在说话。欢迎留言告诉我你最有感最被触动的一句话是什么。愿你走回你的真实，愿你把你的光带到这个世界。我们下一个影片见，拜拜 Namaste。 桃花林，灵魂的疗愈之地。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桃花林，灵魂的疗愈之地与高我的重逢之处。我是信息传递者 Sophia。好的，选择到牌组第3的朋友们，如果你们来到这里，相信并非偶然，能量已经带领你听到你需要的答案。现在呢，我们先从第1张牌卡开始。这一张牌卡呢，它是一张对应牌，然后你们要看看说，你现在的处境是否有对应我所描述的。如果你们有对应到的话，那么你们之后看到的这些牌卡的精准度呢，就会相对的比较高一点，好吗 ？OK， 你们现在的处境呢，是属于对应到奥修禅卡当中的8号旅行。这一张牌卡的出现呢，它传递的信息非常的鲜明，你们正在一个过渡、流动、移动
或者是说迁移拓展自我前途的一个阶段。这就是代表可能你正在准备换一个环境，或者换一个工作，换一个生活轨道，又或者你的心态上面，我觉得这个是更加重要的，就是你会有一种觉得我已经不再属于过去，或者是说你选择性的想要去离开一个旧版本的自己，或者旧版本的过去跟环境吧。就是这张牌啊，它并不是在观望哦，而是我觉得你们已经是在这个路上的了。就是过去你可能拼命的扛下来很多事情，很多压力呢你是往肚子里面吞的，很多话你不说，很多委屈你不讲，很多决定呢你都是独自的去承担，感觉到人生就好像一个长途跋涉一样，你不一定知道终点，可是现在你突然间会有一种感觉，就是说我不能够再留在原地了。那么其实是代表着你也会越来越常有这种感觉，我好想离开这个环境哦，我不再属于这个圈子了，我不想再消耗不值得的人事物在某一个人的身上了。如果你有这个直觉，这张牌卡就是在对你说，对的，你的灵魂正在改变，你正在迈向生命的下一段旅程。好，我们接下去看看宇宙要送给大家的礼物，年底前有什么呢？ OK， 大家看到的是这一张牌的 Drop。OK， Love what you do and do what you love。 哇哦！然后呢，再来这个呢，就是修复的桥梁哦。OK， 我先说这一张牌卡吧。我觉得 OK， 这一张牌卡，我觉得在年底之前，就是在春节之前吧，你们就会，这是一个很强大的宇宙暗示哦，就是过去啊，你会为了生存，或者是说为了责任，为了安全吧，去勉强自己在一个你不能够真正发挥你的地方，甚至忍受你不喜欢的工作呀、人际关系呀、人际模式啊、行为习惯，就是你做了很多其实你不爱做的，你只是为了生存，为了稳定，为了避免冲突。但是我看到的是宇宙在推动着你们去走向你们真正你会要去做的热爱的事情。这意味着你会遇到新的工作机会，你会进入到一个能够发挥你才能的环境，你会遇到一个真正欣赏你能力的人，你会换一个工作模式，收入结构，又或者你会突然间的意识到你要的人生并不是说靠钱来填满你的时间，你做你热爱的事情，金钱就会自然而然的流动了。然后又或者你会发现说，我现在要做的就是既赚钱之余，我又要去做我爱做的。因为我们都已经大了嘛，我们不是小孩，我们可以两者都要的，对不对？我们并不是说要了爱情就没有了面包这样子的，就是你们现在呢，你们就会去打开了一个新的能量循环，你去做你喜欢的丰盛的东西呢，它就会自然而然的来到你们的身边。所以你会开始的去发现说，你不能够再去忍受重复无意义的工作、无意义的任务，或者是说在价值观不合的工作环境当中去相处，你或者是去做你内心不认同的事情，用时间去交换灵魂。 No， 这些东西你都会很想要去丢掉，你开始渴望的就是创造啊、心流啊、自主啊、成就感啊、意义感和你真实人生方向一致的劳动。 OK， 这个是你会在年底之前就是在看到的东西，就是说工作事业它不仅仅是一种谋生，而是表达你是谁的方式。所以你的人生在进行这一个很大的 clearing。 OK， 不属于你的工作呢它会自然离开，属于你的热情呢，它会自然而然的去找上你。为什么我会这样子说你们会迎来一个很重要的 clearing？ 其实也包括这一张牌卡其实这一张牌卡呢我们在这边所说的是这个是事业吧，
我们也可以说是一个人际关系，可是这边也是一样的。这个呢，就是在年底之前会发生一些比较深刻的命运事件，就是一个裂口，它会开始修补。这道桥啊，它断了嘛，它会修补。修补的可能性是，你和某个家人的关系，或者你和某个过去朋友的距离，或者是说你和某个合作伙伴之间的误解，或者是说你和某个前任之间的结，或者是你和你自己的和解，就是要怎么样说呢？这个是非常关键的关系转换，这个是直接说的都一定是关系的，因为桥它就是两个人，代表着人与人之间的这个关系哦。你会突然间的醒悟到说，过去那些伤害我的人不是我生命中的终点，而是灵魂成长的推动者。而我觉得更加重要的就是在年底之前，你会跟过去的那个自己做和解，你会突然间从某个委屈、某个执着、某个愤怒当中去释放，你不需要再去证明你自己，你也不需要去讨好，不需要压抑，不需要忍耐，而是重新的拿回自己的力量。你看这个旅行就是离开，然后或者是说转变一个以自己一个更加完整的版本去踏入下一个阶段的人生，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棒的领悟，有没有？好，我们接下来呢，就是先看这2张。Alright， 哇哦，你看哦，大家你们看这2张牌的出现是非常的罕见的，也是代表着一个非常明确的指引哦，就是第一，你会放下控制。然后第二，你会彻彻底底的去清理你的过去。这个有没有包括我们前面所说的，在这个年底之前，你会真正的去切断我们所说的断舍离，就真的是做哦，就是放下那些已经无法支撑你的关系，或者是说丢弃那些让你自喜的期待，终止那些你只是勉强维持的合作，处理那些你一直拖着又没有去面对的情绪，真正的让自己从阴影当中去走出来。那个是因为你已经放下了控制了，你并不是要凡事都以计划而行。你觉得你只会往你想要的，就是 love to your love， 就是 do what you love 这样子的路径而去走，你会开始真正的打从内心的去放下所有的一切，因为你不再去紧握那个剧本，你不会认为说我可能你在20岁的时候你向往的这件事情，或者是说我一定要跟家人的关系很好，也不是，就是每一个人他有每一个人自己的人生轨道，我们可能向往，可是可能这个家人或者是说这个人他跟你的关系可能就真的到此为止了。我们可能彼此之间欠下的这种业障啊跟业力啊都已经还完了，那么以后就是他走他的路，你走你的独木桥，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你是被一个更高的智慧带着你去走向你应该走的地方。所以年底之前，一个旧有的伤口它就真的会埋合，会结束，然后让过去的这些能量吧彻彻底底的离开你，而你现在的人生呢就好像一艘船这样子，然后你会发现承载的太多的东西你是需要抛弃的，要不然你的船会无法运行，或者是说会运行的非常的慢。所以过去的包袱该丢的你都会去选择性的去丢掉它，然后你继续的往前走，去迈向一个更好的未来，这样子非常的棒。拍手，真的有没有？你们就是那一群非常勇敢的一批人啊。好，我们最后再来看看最后2张牌卡还有什么讯息要带给你们的呢？哇哦，你看呢，这张牌卡有没有？你不是孤军作战的 OK， 你有一个非常强大的体验，就是在年底之前你们会收到的礼物，就是你会感受到说资源，你要什么资源它会自己出现，
然后你需要的人他也会突然间的来找到你，然后机会呢他也会悄然的去发生，有没有？就是有一种你会从过往以前认为说我必须靠自己努力的一切，转变到就是说，诶，原来我是被支持，我被照顾，我被引导的，然后我能够随时随地的去召唤到我想要的一切美好的人事物。所以它有可能就是突然间的金钱支持，意外收入，一个贵人的出现，一个资源的帮助，或者是一个机会的突然间落入一扇门，它是意外的开启。所以我觉得更深层的，可能你会第一次的真切的感觉到你不是在孤军作战你的生命背后有一个强大的力量在拖着你，你会开始的去知道，你不需要害怕，不需要急，不需要勉强，你值得丰盛，你值得拥有。你会开始相信人生并不是靠你一个人用力，人生是与宇宙我们可以共同创造的。OK， 然后再来最后一张牌卡，就是这个的34 The Dot Personal Healing and Happiness。准备好了吗？明年你将进入一个疗愈并且喜悦的新周期，你会感受到一种原来幸福可以这么的轻飘飘，原来生活可以这么的顺，原来自己可以这么的自在，原来我值得这么好的事情。所以在这个周期当中，你会遇到属于你的人，你的贵人，你的爱人，所有你所期盼的，你会进入到属于自己的舞台，你会找到属于自己的人生方式，你会感受到自己从内而外的重生。明年是你真正的开始为自己而活的一年，你不是为了别人，不是为了责任，也不是为了安全感，而是为了自己，为了幸福，为了灵魂，为了生命本应拥有的丰盛。所以最后的讯息就是，如果你们选择到了牌主山，那么你今年的主题可能就是会离开过去，走向热爱，修复自己，放下控制，然后得到源源不断的供应，然后打入幸福。不要再扛，不要再忍，现在是时候让宇宙走向你了。如果你愿意，你可以在心里面轻轻的对自己说，我释放过去，我相信旅程，我相信宇宙，我相信更强大的力量一直在支持着我，我也允许他们的帮助，并且允许他们进入到我们的生命当中。愿这段信息在最适合你的时刻为你展开路，带来光，迎接爱。你已经在路上，你正在走向你注定的幸福。非常感谢你们的耐心聆听以及观看，我们下一个影片见，拜拜 ，Namaste。桃花林，你与高我的重逢之处。